老子说："人都是以无为来处事的，以无言来教诲，他让万物生长而不加以干预，万物各生其长，而不把它当作是自己的作育万物，而不认为是万物的功劳。这就是无为的爱，自然养育着我们。"他没要求我们成为什么，他让我们成为自己而已。